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今天是礼拜天，虽然昨天台风天，但是今天你们看外面完全无风无雨，虽然放的停班停课了，我们还是跑出来溜达了。那今天其实就是网络上还蛮多人最近都在传，尤其是这一位小姐一直跟我说想要吃胖老爹，胖老爹说现在很多 YouTube 在力推，刚好，你为什么要这样看着我？因为我其实是在昨天你的直播，你的粉丝狂喜胖老爹，才知道。Nico 讲的是另外一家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讲是另外一家。总之，我们查了一下，发现胖老爹真的是非常多分店，所以我们决定来这边点点看，到底是多好吃，好吃到大家一直力推，好不好？8:30取餐。8:30。3号餐还有，其他都没有。点心也还有。不知道，现在才6:30。对啊。你很开心啊。其实非常显然的，胖老爹计划完全失败。我们刚刚又绕去看另外一间胖老爹，他连开都没开。然后第一间他说要等2.5小时才可以等到我们，而且我们还只能点鸡米花，其他炸鸡都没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到永康，我刚刚说永什么街？永康街。今天我们来到永康街。那永康街其实我没有很熟，这是台北少数几个，我几乎没什么来过的，就是可以逛的地方。所以我们现在目标，我们也没有目标，我们就是看到什么想吃的就进去吃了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吃完之后会再跟你讲这家到底好不好吃，以免你来了踩雷。吃这个吗？肥鳗屋吗？我们先去看它的价目表，好不好？不用开价目表。你这样我很怕。不会。OK 的啦。OK 的啦。它最贵还是这个？欢迎范家生。好，好吧。你们突然觉得带一个穷鬼出门吃饭真的还蛮辛苦的？有一点。那我们先为你们介绍呢，我们今天点的餐点就是这个三拼盘哦，里面有姜、腌萝卜2片，跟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紫菜，这样子一份呢 ，set 要320。你这样会不会以后都接不到工作？就是再也没有店家敢请你进去，而且不止如此，每个人看到你都请你出去。我第一个餐点来了，在这里啊，你们看到这边有个神秘的蜜宝盒。我是不是我有误会什么吗？还是就是这样子？嗯，通常就是这样。就是这样吗？对啊，就是这样。就是觉得也没有说不好啦，只是就觉得，就是这样。好，那就一个 set 这样小小的，有没有？长这个样子。然后上面呢，还附了其实我没有非常喜欢吃这个东西，姜，我就让它归类放在一起。你是很喜欢吃姜吃到狂吗？没有，那只是基于实验的精神。那一次之后，你还有在看过我吃姜吗？试试看啊。哎，我可以理解你刚刚的表情了。这个可以在楼下开一间吗？就在我家楼下开一间好了。但是这个吃了你会过敏，那是因为今天我请客。这个吃到口水都快滴下来了。听到要请客，马上就点了最贵的蒲烧鳗。不，只是你怎么这么说话？其实我是会有点担心的啦，对。但你完全没有任何露出担心的表情。不，我是真的由心的担心，就是担心点了不好吃，不是担心这个要不要点。
不过还好啦，点了蛮好吃的，可以，很好吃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请客啊，谢谢。这一家我再拍一次给你们看一下，肥蛮屋，老样子。这个人有拍实际，只要凡吃美食，他都会有实际的。所以资讯卡点进去，影片没那么快放出来啊，但早晚会出来的，先去关注一下。谢谢，你还记得要帮我讲一下影片的事情？哦，当然会啊，不然你每次都说我这样给你制造压力。对啊，因为这边饮料店还蛮多的，然后平常都喝 Coco 五十兰什么，我觉得这个都喝过了。是。我想说找一两间没喝过的，然后我们拎着饮料店可以逛逛这样。拎着饮料店逛逛。啊，拎着饮料逛逛店。哇塞，拎着饮料店逛逛，这个其实。有一点狂啊！你是晋级的巨人吗？你说你刚刚买了很高级的饮料啊，这个，你手上这个，你知道他手上这个一瓶，这瓶多少呢？100块。那100块是什么茶？我感觉被抢了。哎，不要这样，它其实茶还蛮好喝的吧？对啦，我们刚刚有试喝，其实还蛮好喝的。对，可是。我只是要解个油腻，就没想到变成高级品茶大会。对，而且它这个瓶子很特别，是拔起来这边就变茶杯，感觉好像可以带出门用。对，他准备要做 ending 了，他在做他的影片的 ending。等一下，我们这边他做完 ending 之后，应该会逛一些这边的店家吧。我这边征询大家的意见好了，如果你们大家知道永康街有什么东西特别好吃的话。留言告诉我，我下次来这边试试看那些东西，然后顺便拍一些实际的 vlog 给大家，好不好？爱上台湾的百万种理由。你现在在暗示我是那只吗？我没有啦。你现在是活腻吗？没有啦。这边有一家这个思慕喜，就是芒果冰啊什么冰的。我每次来这里的时候，他人都超多，但我没有一次真的去吃。可以麻烦你们告诉我这一家真的好吃吗？好吃，哦，看起来好小瓶，好可爱哟。这个一瓶多少？一瓶35，三十一百，50块的除外。柠檬巴拉，我看一下我要什么。柠檬巴拉。谢谢，谢谢。这个刚刚看到，我一看到就想买，因为他卖的果汁呢，装起来实在是非常的有趣。他装这样小小一瓶，哎，你们看，这样小不拉几的，然后一瓶35块，果汁来讲，现榨的好像35还行，还行啊。对，还行，尤其这里又是台八七，完了，你帮我转开好不好？它是那种，这个呢是芭乐柠檬，哦，我原本想买芭乐汁就好了。哦，它上面写无糖，可是就是水果的原汁原味，这个好好喝哦。逛完吃饱喝足啊，我觉得真的是很久没来这边逛，然后我觉得这边其实还蛮好逛的，可能是因为，不过也有可能是因为今天算是台风假期，所以其实人没有很多，也许搞不好平常根本就寸步难行 ，Who fucking know？ 但是我需要你们告诉我这边有什么特别好吃的东西，因为我今天来逛过一次之后，我觉得我可能近期之内还会再来，特别找吃的好不好？再讲一次，有什么想好吃的，你觉得这边不错的，告诉我。那今天的 vlog 就到这边结束了，短短的一集 vlog， 不过是在台风天的晚上，没风没雨的时候，赶快出来逛逛。那我们明天的 vlog 再相见，大家拜拜。看这边乌龟，多大只啊，那么大只。